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钟燕。我们在上一集的影片中都有欣赏到我们的三冠王白鸽，在这一集的节目中，我们将带各位歌友来欣赏一下三冠王的父母歌，相信大家都很期待吧。我们也非常感谢陈义雄前辈抓出我们的三冠王白鸽的父母歌，来给我们恒蒙赛歌网的歌友们一起欣赏。究竟是怎样的配对组合才能创造出这羽超级白鸽呢？接下来让我们看下去。首先，我们来看到三冠王白鸽的父亲是一羽花公，它的花色是麒麟花，眼睛为沙眼，翅膀排列组合非常的漂亮，羽枝粗壮，羽质绵密。我们来看到它的动态影像。我们三冠王白鸽的父亲本身为中型公鸽，歌性非常的稳定。我们来看到他的眼睛为沙眼，眼沙分布细致，如果再深色一点，可以说是紫罗兰颜色。我们来把它拉近看一下，眼睛非常的灵活，眼沙的分布非常的鲜明。老一辈的歌友说，这个有点像古井一样，蛮深的眼沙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它的翅膀，它的羽条非常的粗壮，冠军歌也像到爸爸这一点。所以在强达7到8级的阵风以及5到6级的逆风，都可以快速的飞回鸽舍，主副羽的排列也非常的完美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冠军歌的父亲腰部表现，他的腰部笔直下压，强而有力，宽且厚。我们接下来看到他的龙骨适中，冠军歌的体型比较相似父亲。我们再来看到他的肉质饱满 Q 弹，可以说是一只非常顶级的中型麒麟花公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到他的母亲为白花母鸽，身上有一点点红色的喷点。接下来我们来欣赏冠军歌母亲的实拍影片。冠军歌母亲白花母鸽，中型偏小，歌性相当的稳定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冠军歌的母亲眼睛，为亮橘眼，冠军歌完美的遗传了母亲的眼色。我们来拉近一点看一下，冠军歌的眼睛与母亲构造十分相似。就遗传学来说，生公鸽会像母亲，生母鸽会像父亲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到母亲鸽的翅膀，腹羽较短，可以说是标准的快速鸽的翅膀，主副羽结合也非常的完美。如果以构造来说，冠军鸽的翅膀比较偏向母鸽这边。接下来看到冠军母鸽的腰部，冠军鸽的母亲腰部饱满，也非常的笔直，竖成一字尾。我们来看到它的龙骨比较短一些，距离齿骨大概2指宽。看完冠军歌的父母歌的配对，大家对于育种是否有更新的了解呢？我们这一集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咯，我们感谢大家的收看，请大家记得订阅、按赞还有开启小铃铛哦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